没参与过这个节目啊，有点紧张啊。好，来先开机。2006年7月31号，我第一次到巴基斯坦，开启了我巴基斯坦14年的工作生涯。我是2013年1月份开始去驻站的。我第一次到巴基斯坦是2011年，在那儿工作和生活了2个星期。70年学乌都语，我的老师阿夫达布谢米姆教授就是巴基斯坦人。从那儿开始，我就跟巴基斯坦结下了深深的情。我妈妈在巴基斯坦的时候，我在她的肚子里，她想给我取名叫王依然，这是因为她要给伊斯兰堡留下纪念。我记得曾经有一次我在巴基斯坦当地演出的时候，我唱完以后，当时下面的基本上就所有的观众基本上就站起来了，就是一个中国的女生能把我们的国家的歌能唱的让我们很开心。是我跟那个护士长基本上是属于肢体语言，因为他也不懂中文，我也不懂乌尔都语。如果我要是还记着的话，当时是睁眼应该叫阿库雷。可能发音不准啊，但是巴基斯坦人民能听懂。记得有一年冬天那下雪，大雪封山，我的路都出不去了，专门有一辆推土机把我那个驻地到那个主干道的一条路啊，就免费给我推平了啊，让我的车能开出去，能上街买菜。让我感动的就是，无论是中国还是巴基斯坦的员工，他们都是远离家庭，他们都苦中作乐。都有一个共同的梦想，就是把中巴经济走廊能够建设成功，从而呢，把巴铁能够擦得更亮。有一次我们在那个另外一个店长，大深山里的一个店长，但是他们那个当地斯卡杜的主力店长出毛病了，就在报上登出来说有中国工程师在附近，你们放心，他们中国工程师过来了，马上这个店长就会给你们修好的。发电那一刻，灯泡亮了，哦，全村都欢呼，你都能听得见。मेरी तेरी जिंदगानी है हमारी दोस्ती मेरी तेरी जिंदगानी है हमारी दोस्ती मुझको तुझको जान से प्यारी है हमारी दोस्ती 这一生离不了巴基斯坦，对巴基斯坦也心里产生一种非常非常深的感情。巴基斯坦人对中国人真是发自内心的，我这不是说大话，实实在在的。那一天，我和我2个朋友打了一辆 Uber， 然后上车发现是一位年纪很大、胡子白花花的老爷爷。首先看我们是中国人啊，就已经非常高兴了。他当年参与过大概上世纪60年代喀拉昆仑公路修建的这个工程。喀拉昆仑山是最年轻的山脉。地震活跃地区，风一吹也掉石头。然后就给我们讲当时的条件多么艰苦，但是他却很高兴，因为通过那次工程，他认识了很多中国的朋友。我们一个司机经过那地方，上面掉石头，大石头，一个打到驾驶室那盖子上去了，好惨啊！我找他的眼睛30米以外，那个打到汽车盖上，眼睛就蹦出去了。要给兄弟弄个婚事啊，事情没有眼睛了，早下雨时间早到了。这是当时巴基斯坦的老百姓也上去了。救车救人都有，这是八方朋友救我们的人。
我爸妈说中国和巴基斯坦是最好的朋友。巴基斯坦在我心中肯定是除了中国之外最喜欢的国家了。那么巴基斯坦给我印象是非常非常深的，而且也非常愿意再去，希望有机会。这是一个对我们很尊重的国家，这是我们真正的一个朋友。所以对待朋友，我觉得我们不需要有太多的私心，就去爱就好。我爱巴基斯坦。我爱巴基斯坦。我爱你，巴基斯坦。我爱巴基斯坦。我爱巴基斯坦。我爱中国，我爱巴基斯坦。मुझे पाकिस्तान से प्यार है। मुझे पाकिस्तान से मोहब्बत है। जिंबा दोस्ती जिंदाबाद। I love पाकिस्तानी भाइयों, सलाम वालेकुम, दिल से प्यार करते हैं आपको।